大家好，冬季天气非常的寒冷，特别容易感冒咳嗽，尤其是小孩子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专治感冒咳嗽的小零食。准备适量的荆棘，然后将它放到一个大碗里面。像这个季节正是吃荆棘的时候，给荆棘上面少撒一点清水，在碗里面撒上大量的食盐，用手搓一会儿，荆棘表面的脏东西全部给它搓下来。搓一会儿以后，再倒上大量的清水，把荆棘清洗一下。清洗干净以后，把它捞出来，然后放进盆子里面，加上2勺食盐，再倒上大量的清水，用手稍微的搅拌一下，把盐化开，用盐水将它浸泡30分钟，这样可以去除荆棘表面的苦涩味。这会儿我们再来准备一些冰糖，大概准备150克冰糖就可以了。30分钟以后，荆棘就泡好了。这会儿的荆棘就少了一些苦涩味，然后用刀在荆棘的顶部上面打上10字划刀，这样更入味。全部切好以后放进一个小碗中，锅里面加入150毫升的清水，然后把冰糖加进来，水和冰糖的比例大概是1比1，用铲子像这样不停的搅拌，很容易就把冰糖化开了。再把荆棘全部加进来，全部加进来以后，用铲子稍微的搅拌一下，然后盖上盖子，开大火煮10分钟左右。打开盖子看一下，里面的水又少了一些，汤汁明显变得粘稠的时候，再加入提前挤好的柠檬汁，然后用大火翻炒5分钟，像这样不停的翻炒，让每一颗荆棘上面都裹上一层糖浆。等到汤汁变得非常粘稠的时候，差不多这会儿就可以出锅啦。找一个玻璃碗，把所有的荆棘放进去，盖上保鲜膜，放冰箱保存起来就可以了。喝的时候拿出来1颗，放在杯子里面，倒上适量的开水就可以喝啦。冬天的时候特别容易发烧感冒，尤其是孩子感冒以后特别的容易咳嗽，像这时候我们就可以拿出一些让孩子喝，喝上一点点就可以缓解咳嗽。冬天的时候一定要给家里多备上一些，这样在喝的时候就非常的方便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。如果你喜欢的话，就转发收藏试试吧。感谢您的支持。